你知道抑郁症是可以痊愈的吗？我们听了太多得了抑郁症人就没了的恐怖故事，甚至有人说得了抑郁症需要终身服药。当看完这篇视频之后，你会对抑郁症有着新的理解。网络上也有一些从几年的抑郁症中走出来的故事。总结来说，就是重构了自己的人生观、价值观、世界观。包括屏幕里的我，也曾陷入几年的抑郁症。你一定听说过凤凰涅槃重生的故事，它向死而生，在火中燃烧后重生，最后得以永存。而抑郁症痊愈的故事，可能也经历了同样的过程。有一句话说到，抑郁症不是弱点，是过度适应环境的代价。由于时代发展的太快，导致我们很多的生活习惯经历了社会变迁的冲击，而导致了抑郁症爆发。最近几年，网上出现了太多针对原生家庭的控诉，不仅在成长过程中给人带来摧残，长大之后还会让我们复刻长辈的模式。而原生家庭带给我们的模式，它的问题并不是好或者不好上，而是这个模式并不是我们的。我们从小就被灌输不同的规矩，但这些都是老一辈人适应社会环境的规则，而随着时代的变迁，他们可能已经不再适用了。我们人生的体验只有我们自己才知道。当我们使用了别人的规则来控制自己的生活习惯，在生活过程中就会发生很多冲突，于是就很容易诱发抑郁症。先听听一名年轻女性的故事。她出生于一个传统的书香门第，长辈长期忽略她的情感，从小就被要求乖、懂事，乖孩子不该让大人操心，就是她的人生信条。然而在工作的2年后，她的胳膊上多了很多道月牙形的伤痕。她从小就有记日记的习惯，但是父母总会翻看她的日记本，所以她不敢记录痛苦、悲伤的事情，也不敢记录那些挫折时刻，所有的情感只敢压抑在心里。直到那天，同事发现了她不对劲，她去医院检查，中度抑郁。起初她还不相信自己会得病，直到抑郁症影响了她的生活，于是她开始做心理咨询。她获得了诉说自己委屈、难过的权利，于是她那么多年的痛苦跟孤独喷涌而出。直到有天，咨询师跟她说：“你有权利感受你的痛苦。”她的身体像被电击了一样。过去我只知道服从，做个乖孩子，学习要努力，工作要努力，就连去相亲也要努力。她突然明白了，对呀，我已经成年了，我的人生我自己说了算。于是她一边开始了解自己，另一边开始做自己不敢做的事情。看电影看到晚上11点，和朋友出去买醉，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。在工作之余，她还会帮助一些抑郁的小朋友。我不敢说她的人生是好的变化，还是不好的变化，但她从抑郁症中走出来了。然后是一个成年男性的故事，别人看他积极阳光，事业上又是成功的典范，但他的童年却有一段故事。父亲从小就高度控制他，考试必须第一，竞赛必须拿奖，而母亲也长期对他情感勒索，贬低他，讽刺他，说是不能让他得意忘形。长大后，因为一次工作的失误而遭到父母的批评，他突然感觉到我活得不像我自己。从那一次开始，他觉得什么都不太对劲，然后在无数个日夜里，内耗对他不断的攻击，最终发展成中度抑郁。他习惯凡事都靠自己，于是开始自救，疯狂的学习哲学、心理学、社会学。当他开始接触到存在主义之后，他质疑所有人口中成功的定义。他有一天看到，成功形容词就是逐渐实现有价值的理想，得到你想要的结果。你想要的结果，这6个字在脑中不断的盘旋。成功是我想要的结果，不是父母的，也不是朋友的，更不是亲戚的，它不是任何一个人的，是我自己的。然后他开始不断的思考，去寻找自己认为有价值的东西。最后，他得到了一个答案：法律。于是他利用工作之余，学习法律知识，参加法考。他的薪水原本还挺高，但转行之后明显变少了。或许很多人会觉得他走了弯路，但是他从抑郁症中重生了，获得了自己的人生意义。小时候，我们常听到一句话：朝闻道，夕死可矣。早上得到了真理，晚上死去也不会觉得遗憾了。那时的我会想，活着它不香吗？还有什么鬼道理会比活着更吸引的？
但多年之后经历了那次抑郁症，我也有些明白这句话了。如果这段生命中有着自己的人生目标，并且自己还能亲自书写人生剧情，或许比简简单单活着更好一点吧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公园的蝴蝶，它们经历了几个月毛毛虫啃食树叶，然后节俭，最后化茧成蝶飞舞在你面前。人生剧情只要在流动，就没有什么好担心的。这是抑郁症视频的最后一期，希望大家能远离这个疾病，并且能找到自己的人生目标、人生理想。如果你觉得这个系列的视频还不错，请帮忙点赞分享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分享实用知识的方法，下期再见。